仔细端详双脚有无异状，这是肾友在洗肾前相互为彼此检查的必要流程。很多肾友都是有糖尿病，而且他们都不懂得如何去照顾自己，也没有去仔细观察自己的足部。然后后来我们就有个这样的推动，就是每个星期的星期一早上，我们都会帮他们做一个检查。慈济洗肾中心的志工也在仁医会医护团队的指导下，学会正确的检查方式和资讯，避免患有糖尿病的肾友神经病变，缺乏痛觉，导致伤口感染不自知，最后落得截肢命运。对居家护理多一层认知，自我保护也守护他人。台新闻卢静阳，马来西亚报道。